元。正月15、7月15、10月15，天地水三官大地诞生。7月7日开鬼门关，7月半啊唔知选，比赛的地公跪拜财官官。拜好兄弟啊来杀生，家庭有恩的罪孽，杀生的罪状为引证，好兄弟啊袂当去超生。祭拜最好用素果，开开山坪莫搁学，因果循环的小步，莫加冤仇，大家拢总好。